吧什么的。嗯，然后我说那我我说我广州那边啊还有点事儿什么的，我能不能先回去啊什么的。然后我妈说那你想回去就回去吧，然后我就赶快订票了。我是今天回来的，家人们。嗯，对，我觉得也是心结打开了，一个是确实可能也真的是那个仪器一定是有用的啊，但是我也觉得不可能一天就好吧，家人们，对不对？你正常来说你用个仪器你得一天会有改善，但是你最起码不用个7天10天呢，对不对？我妈这隔了2天心情就好了，身体也不难受了，我觉得可能是因为心情的原因，对，我也觉得应该是心情好了嘛。所以说今天我妈也挺开心的，她身体也舒服了，她就跟我说那你想回去就回去吧，然后我就今天我就回来了。回来了，然后我就没跟大宝说，你知道吗？然后我说我们家阿姨没上班，这两天请假了，然后我们家那个小老虎，然后没有东西吃，而且没有人去铲那个猫屎，然后我让他去帮我铲猫屎，他说好，然后我就把大宝给骗来了。事情就是这样的。嗯，我有感谢彭少啊，然后还有因为那天晚上那个他姐姐也是，嗯，因为他不知道我跟大宝的这个情况嘛，就还闹了一点这种误会啊什么的，然后彭少就一直在说他姐姐，你知道吗？就说他姐姐说了好几次，然后我其实心里挺过意不去的，家人你们知道吗？就是人家姐姐就是好心办坏事了吧，然后制造了一点误会，然后一点小小的这个绯闻，然后彭少也说他，然后直播间的家人也说他，然后我挺过意不去的，所以然后我就给那个给彭少的姐姐然后寄了几箱我们公司的化妆品，应该明天就到了，家人们。对，就是个乌龙事件，咱就别说他姐姐了，搞得我挺不好意思的。我又给他姐姐送了几箱化妆品，然后因为毕竟两家人这么熟嘛，然后因为这个事情人家也是好心，结果还让人家姐姐被彭少骂了，我觉得挺不好意思的。然后不过很好，就是因为这个事情，然后也算，虽然闹了一个误会吧，但是最后的结果是我回广州了，就是我们所有人想看到的，对不对？嗯，对，直播间的人也在骂他姐姐，彭少也在骂他姐姐，然后他姐姐就蛮可怜的，人家姐姐怎么说也是个大老板，然后被骂得狗血淋头的。哎呦，咱以后万一再见到他姐姐，咱一定要客气一点，你知道吗？嗯，我就感觉他姐姐还真的挺冤枉的。对，家人们，对，姐姐是好心，咱别说她了。那个就是大宝嘛，大宝这个事情他也没有误会，知道你放心，就不会因为就是他姐姐却说了撮合我跟彭少这个事情而影响了我跟大宝的感情。首先直播间的家人们你们放心，因为明眼人都知道是怎么回事儿，然后我也不会因为他撮合我跟彭少然后就跟大宝不好，我跟大宝在这件事上是一点都不会受影响的，所以家人们也都放宽心，一点事儿都没有。大宝马上就来，你知道吗？大宝去点点吃的，他马上就上来了。是我还挺开心的，就终于回来了嘛，因为这个事情他哥哥都想骂他姐姐，不要骂人家姐姐了，姐姐好可怜。就是我现在在这个地方，有家人有没有看过这个背景的，想一想这个背景，有印象的扣个一，没有印象的扣个二，应该有人看过这个背景吧，想一想这个背景什么时候出现过，这不是工厂。对，大宝公司边上，对，这儿有个咖啡厅嘛，就那时候我跟大宝刚认识的时候，我们两个就晚上总是在这儿吃饭，或者他有招待应酬，有时候也在这边，
然后我们两个有时候我坐在这儿直播嘛，然后因为就在公司旁边儿，没有，就是个咖啡厅，然后可以吃饭的嘛。那个时候我跟大宝刚认识的时候，就是他还以为直播间都是机器人的时候，他就，然后我们俩就老是在这个地方直播嘛。今天我们俩就是重温一下，我们说啊，好久没来过这个地方了，然后我说那我们就去这里吧，去这里再吃个饭。对，第一次他出现在我们直播间的时候，他就是在这个地方。还有一次是他有买了一条项链给我，家人们有印象吗？也是在这边。嗯对，然后戴项链也是在这边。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咖啡厅有很多我们的回忆嘛。然后所以我觉得今天我们两个又能坐在一起了，就回来这个地方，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幸运能给我带来好运的一个地方。嗯，有挺好的回忆都在这个地方。嗯，家人们就不要再提那个啥阿伟啥的，你知道吗？第一，彭少家人们咱们都知道了，就是我跟彭少是误会啊，阿伟也不要再提了。然后还有那个有些人在那里带节奏，然后说什么谁谁谁就我什么因爱生恨啥的啊。我再回应一次，就是第一，我觉得我没有任何立场这么做。第二是就是以前的事情对于我来说真的都不重要了。就是我现在觉得跟大宝很开心很幸福，我的家庭也很幸福，我的直播间也特别的正能量，我所有陪伴我的家人都是，我们是特别温馨的一家人。然后我跟大宝也很幸福，我觉得我不羡慕然后也不嫉妒任何人。别人会不会羡慕我糖糖我不知道，但是我糖糖没有任何立场去羡慕任何人。我觉得世界上该有的美好在我这儿都有，就是我完全没有任何必要去我也没有任何心情去管别人家的事情，知道吗？然后所以说那些什么带节奏，我觉得你过来在我这儿找存在感或者蹭流量，想让我跟你在网上整一场骂战然后来搞一搞热度的人，我觉得你大可不必。首先我绝对不会奉陪，知道吗？就是你们这些小伎俩我特别清楚，就是你想让我跟你吵架我都不会跟你吵。家人们同意的扣个一。我告诉你，真的有很多人巴不得我去跟他吵一架，巴不得让我把他的名字在我直播间提出来让我跟他干一架。他想干什么家人们很清楚，对不对？我提我都不想提他，我提他就是在免费给他流量，为什么要提他呢？就有些人就过来蹭。首先我在说阿伟的父亲是我的干爸，我是他干女儿。别人我不管你什么立场，董事长的干女儿不是你可以随便说话的，知道吗？你不懂我们两家人的情谊，就是我们不是在一个档次上的。我说这话可能不好听，就是我是董事长的干女儿，我跟阿伟是姐弟关系，就我不希望身边的任何人去想破坏我们的关系，或者是就是你这样让我们两家人很尴尬，知道吗？就我觉得其他人除了当事人，除非有一天我干爸或者阿伟他本人说我糖糖做人做事不行，其他身边的猫猫狗狗你去说这些话的时候，先想一想自己的分量，先想一想自己的身份。所以为什么你想让我跟你吵或者你想跟我斗，我不会，因为你不配。同意的扣个一。我说这话虽然不好听，但是每个人得搞清楚自己的身份，知道吗？如果有一天那阿伟我弟弟或者是我的干爸说我糖糖不好，我无话可说。但是你先说我糖糖不好的时候，先问一问董事长愿不愿意，好不好？所以我觉得有的人真的挺分不清自己身份的，知道吗？
我不想再回应这个事情，因为我说了粉丝很单纯，在别人的直播间听到一个什么，因为他没有看过我堂堂直播，他不了解我堂堂本人，他看到某些人说一些话，他可能就真的信以为真。粉丝是很单纯的，但是我觉得是主播自己做好自己，知道吗？谨言慎行，然后也不要想胡乱带节奏，因为我不会奉陪。对，我觉得我真的很幸福，我直播间的家人都特别善良，对我都特别好，我跟大宝也很幸福，我的家人对我也很好，我爸爸妈妈都很疼爱我，我有什么好羡慕嫉妒恨任何人的？我没有任何立场。我跟你说，我每天下播的时候，有些主播举报我，一场举报我三四十次，我从来不放直播间说。为什么？因为我知道会有人羡慕我，也会有人嫉妒我，但是我觉得真没必要，我们过好我们自己的就行了，对不对？我再说，就是阿伟他永远都是我弟弟，那是我干爸的儿子，我永远不会对我弟弟说一句不字儿，我永远都会祝福我弟弟过得好。嗯，只要他跟二妹结婚或者什么，只要他请我，我一定到。如果说他觉得就是说不方便或者什么的，我也会深深送上我的祝福，我永远都祝福。我现在说这个话，我摸着良心说，我真心希望他好，也希望我干爹好，剩下的身边的猫猫狗狗跟我没有什么关系。同意的家人们扣个一，因为我觉得我的心就这么大，我能在乎的人就这么多，就是我的家人，我身边至亲的朋友，剩下的人你想在我身边找存在感，说实话你要看我给不给你这个面子，知道吗？对，所以说咱们，我觉得我直播间的叔叔阿姨干妈干妈都特别了解我，是我的为人，我是个什么样的人。那其他人说什么，他找存在感，他说真的，他巴不得你们去他直播间骂他两句，知道吗？有人说一句什么话叫黑红也是红，懂吗？就像很多明星宁愿黑自己都得红，因为只要有流量他就开心，他巴不得我直播间的叔叔阿姨你赶快去他直播间去干他两下，至少给他贡献两个活跃度，知道吗？没有必要，完全没有必要。以后这些人说我们什么，我们就回应，都懒得回应他就可以了，就这个样子就可以了。嗯，因为有些小伎俩，真的，我也是一个做生意的人，然后我也不是说一个初出茅庐小姑娘，他们想干嘛我特别清楚。我今天晚上回应他，已经最起码能给他直播间多增加200到500人的一个流量了。嗯，我真的，我在直播间骂他两句，说他两句，他直播间下次开播就多200-300个人了，就这么回事儿，就这么简单，家人们都懂的道理，对不对？所以我不会再提他，没有必要，知道吗？还跟，如果跟我怎么怎么怎么样，我不会跟你怎么怎么样，因为你不配，知道吗？我们就过好我们自己的就可以了。我们马上，大宝马上就来了。我们就是过好咱自己家的，开开心心就可以。嗯，对，我其实我不会受影响，因为我特别知道他们想干嘛，但是我怕叔叔阿姨们生气，因为有很多叔叔阿姨私信我说，糖糖那个人太那个什么了，说你怎么怎么样，就是家人们生气。欢迎大宝，你们别生气就行。生什么气啊？不告诉你。你怎么点个菜那么久呀？看你想吃什么。家人们晚上好。你们刚才在聊什么呢？我们刚才在聊我是怎么回来的，怎么回广州的。你是突然间瞬间回来的是吧？瞬移回来的是吧？啊，像突然间就出现在我面前了，吓我一跳。开不开心？开心。嗯。傻乐，家人们，你们看，大宝就会傻乐。今天真的是突然之间一个大大的惊喜啊！我开心啊，家人们，我非常开心啊。然后今天和糖糖重温故地。就像当时我
看到糖糖像个小助理一样的感觉，然后看到我现在又变小助理了。对，今天来这边就感觉真的想起啊、之前的时候就像看到一个小助理啊。老板好。嗯。老板好，老板你要吃点什么？我去帮你点。好又白起谱了。对啊，我今天脸有点红啊。哎呀，从见了我之后，这个脸红就没有褪去过，也不知道是咋的了。嗯，然后当时我记得，我都不看公屏的，然后就是直播间，哎，糖糖，你这个2000多啥意思啊？然后糖糖跟我说，啊，这些都机器人，只有100-200个是真的。我又以为全部都机器人了。当时还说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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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一个人就什么一分还是什么一秒啊，一个是直播间的家人们帮我们扣一个一，要给 要给一毛钱啊。然后我说我今天晚上花了好几百，就为了配合他扣一还是扣二。嗯。然后他说他要把那200块钱给我转过来，他说感觉扣一扣二很有意思，他说一天花200块钱直播一下还是挺值的。想起之前事情就挺开心的。对啊，挺逗的。我现在想想也觉得好好笑。对不对直播间家人们，对的扣一，不对的扣二，然后就1毛、2毛、3毛、4毛、5毛、6毛。哇，今天晚上花了100多。真的，我从来不知道这个直播有这么多人在看啊。对，我是真的以为都是一些假人啊，然后什么平台配的一些假人什么的。你前两天不是直播的时候好像据说老是说一些很狂的话呢。啥很狂？什么？哦，我想起来了，我今天要找他算账，家人们啊，咱们今天捋一捋。我也是回广州了，哼，咱俩这个有事儿得说清楚了。前两天你有没有说什么的？我去不了，如果糖糖要是因为这个事情就跟我分开了，那也没办法。你是不是说过这么狂的话？家人们，我说过吗？我不记得了。说过的扣一，没说过的扣二。我有说过吗？没有吧。应该有吧。我没有。哎，你看有扣一，有扣一。家人们，扣二好不好？不要扣一好不好？我花点钱，咱们扣二的一人一毛钱，扣二的一人一毛钱，扣二好不好？全凭扣一。没有人。你有没有说过这么狂躁的话？没有，我记不清了。你知道，要是因为我不去，糖糖就跟我分开了，那我也没有办法。这么洒脱，是你说的吗？这个当时就是喝醉了吧。可能喝醉了吧。是吗？对，可能是不是喝醉了，家人们。人家不是酒后吐真言吗？那你说是实话吗？这个家人们，这个怎么说啊？有没有这事儿啊？有这事。那不是逞强吗？逞强，那我逞强的。你还记得这个事啊？很牛嘛。不牛，我好厉害啊。我错了，家人们，我错了，这个我错了。那时候是逞强哦，还说谁爱去谁去。哦，好厉害哦。你都没有想过有一天我们俩万一又坐在一起了，你怎么面对我呀？学个狗叫，认个错。不行，换一个。不行，我还很生气呢。那我明天给你一个大大的惊喜，弥补一下，好吧？
明天再说明天的事儿，先把今天的事解决了。我就是用这个过错，我来用一个大大的惊喜来弥补，好吧？明天那个也要，现在这个也要。不是，就是因为现在这个，然后明天给你一个大大惊喜。再加个狗叫。不行，只能一样，只能一样。那我要现在的。是，我明天给你，明天我拍个视频给你看一下，拍个视频给家人看一下，好吧？你干嘛？就是给你一个大大惊喜。我才不信呢。